我最近看了一支台湾手摇饮料的广告，广告内容是店员弄完泰式口味的饮料之后把皮肤涂黑了。我不会放那个广告，因为我不会再现那个内容。如果你们想看的话，你们自己去找找看。而且在不清楚那个广告背后意义的情况之下，我不会妄下定论，因为那真的太主观了。所以我只想提出几个问题。如果是为了娱乐效果的话，请问皮肤黑的娱乐点在哪里？每一种肤色都应该被尊重，也不应该被拿来取笑。是我太敏感了吗？还是我太认真了？我才不知道这个梗的笑点是什么。那么如果不是为了娱乐效果，用黑色皮肤来代表泰国人，可是泰国人每种皮肤都有啊，所以台湾的广告给泰国人贴这种刻板印象的标签，我作为一个泰国人应该如何解读？好了，结尾了，认真听了，谢谢大家。